要化简啊，这个一减天群四次方西打括号乘以 cosine 平方西打，再加上天群平方西打。好，那这个题目啊，你看到的是这个，哦，这个部分呢，它其实可以变成一的平方减掉天群平方的平方。那所以这里是一个什么呢 ？a 平方减 b 平方，所以它可以变成什么？a 加 b 乘以 a 减 b， 所以是一加上天群平方，再乘上一减掉天群平方。那所以这个地方变成这个样子。那不要忘记，一的平方如果加天群平方，它会等于 secant 平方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这边其实是发现了，如果你把它变成平方减平方，等一下会有一个一平方啊，一加上天群平方，这个就会变成 secant 平方。好，再把它化成 secant 平方。那 secant 平方其实跟 cosine 它是互为导数了。所以 secant 乘以 cosine 就变成一，两个平方乘起来，那还是一样是一，所以这个地方就变一了。那还有剩下这一个，我们照抄，那这个变一之后就剩下这个，然后一乘以它还是它，那剩下的减天群平方加天群平方约掉，所以还是一。所以我们发现到这个，好，约掉之后就变成答案就是一，看看有没有题。